接下来是有天籁吟社的社员以河洛汉语来吟唱古典诗词。第一个上台吟唱的是林长虹老师，他是天籁吟社的资深的社员。诗词呢，黄冠仁老师学习吟唱，又从张国玉老师、陈文华老师、文献福老师学习古典诗词的创作。他今天要为各位吟唱的是汉武帝的《秋风词》，请。秋风词，汉武帝作。秋风起的别分飞，草木红落的雁南归，人领袖的脚又好。外家人的不能忘，放有酸的这份好，心中流的用所好，小国民的发高歌。欢乐结合，爱情多，孝忠其时来落好。哇，谢谢长虹老师今天的中气特别的足啊，奶肉猴啊！但是我们的天籁是越来越年轻了，诗坛也越来越年轻了，对不对啊？好。